逛街的人都来到这里，连那些东区人都没逛街。整片山头满满都是人，不是拍照就是坐着聊天，这人数数一数比百货公司人还多。这里是台北市区爬山最佳景点军舰岩，大家基本上都走走停停，爬山过程看看根本没人戴口罩，甚至还有外国人直接就在石头上野餐了起来，似乎没在管防疫大作战。是拍照的人会集中在一个地方，但是我们就是看到人的话也不会特别停下来。我觉得还蛮担心的，因为爬山会闷啊，会喘气啊，大家都不戴口罩啊，还是喘口气赶快戴起来。对啊，还蛮大家几乎都不戴口罩，爬山都不戴口罩。台北市北投区军舰岩因为接近市区，加上突出巨石耸立在山峦间，乍看像海上舰艇，因此成了网美的拍照地点，让大家纷纷都爬上来。只是从山下到山上，我们寻寻觅觅，看看真的戴口罩的似乎真的不多，人口密度惊人，而且爬山需要喘气呼吸，似乎成了防疫破口。任何一个场所，超过十个人以上都非常危险，更不用讲说，不管它是在哪一个风景区，如果爬山的爬山口或是爬山道的那个地方，它的面积不够的时候，政府都要管制。其实主要超过十个人就是群聚，还要讲求社交距离2公尺为主。但整个山头几乎满满拢喜狼，户外活动也不会戴口罩，就怕这一喘气一呼吸，不免让人担心。记者李湘怡、江玉文台北报道。